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牛哥。GPT Switch 它最近更新了 V3版本，那么它的效果究竟怎么样？我们并且如何在本地的高效的去使用它？本期一个视频教大家去体验啊。首先呢，我们来到它的官网，看了一下，它确实更新了啊。本次更新它有几个要点，第一来讲呢，模型更新，它加入了 LoRa 的微调，这些东西呢，大家可能不用太去关心，你可以理解就是效果更好了，质量更好了。同时呢，它还有一个比较好的现在的一个能力啊，就是说，当然不是本次更新带来的，这一直就有了，就是说它可以跨语种去推理，也就是说，比如说你用一个中文的啊这个语言去训练它的音色啊，然后它可以给你直接输出这种日语或者英语、韩语等等啊哈维尔，反正就是相关的这些音色啊。那具体效果怎么样呢？啊，我不给大家看完整的这个演的视频，我们从中间开始看，因为你就已经看过一遍了啊，看这个。献身的に介護したんですが。对，现在播放的呢就是它的参考音频，它会用这个参考音频去做啊。先给大家看一下官方效果，稍后会给大家看本地效果。なんだか一人にしてほしいとおっしゃるので。我々は望むジェリコの嘆きを、我々を覚えている七つのこのりを。这哇哩哇哩哇哩的，咱也听不懂啊，但是这个效果呢，确实听着还可以的啊。然后，而且它还支持这种英文的这个效果，我直接快进一下。Yes, it's 9:15. You gotta dream, you gotta protect it. People can't do something themselves. They wanna tell you. 对，听起来这个日语是浓浓的大佐味道啊。对，那就对了，因为这我们是用日语做的参考音频嘛，这种跨语种的这种音色的这种同步、这种推理能力确实是很强的。那这是啊，它关于这个能力。然后 V3更新了，我们如何在本地使用它呢？分几步啊？第一步，大家拿到这个 release 啊，稍后这个链接呢，我也会放到咱们那个描述区，方便大家去下载。最新的呢是这个V3啊，能够看到啊，更新已经到今天也有快1个月了，因为你会来观察它的稳定度和效果啊，等到验证之后才能给大家去做。然后打开呢，这里有度盘和其他的一些下载，哎，这个你看你自己的这个需求，你哪个下载比较快，你就用哪个，包括 Hugging Face 上也有。啊，牛哥这里呢，如果要打开度盘啊，然后度盘之后打开这个文件夹，很大啊，你不要全下，你只需要下这里有一个叫做 V3 LoRa 啊0228的版本就可以了，其他版本都忽略，你只下这一个版本就好了。下载完之后呢，大概你就会得到大概就是像这样的一个目录啊，这样一个目录。那牛哥是全下来了，因为牛哥日保是比较快，然后你直接把它去挤压到一个你本地的 SSD 的硬盘上啊，尽量就挤压到 SSD 上，不要在机械上。机械硬盘呢，你的下载速度会比较慢，你一会儿工作的时候呢，玩起来就会非常闹心啊。你可以直接点这里，然后点解压，然后选择一个你 SSD 的路径去解压就好了。当然了，牛哥这里已经解压完了，解压的这个目录啊，点这个目录，然后首先跟大家说一下，这里面呢有好多文件啊，其实你不用去关心，你只需要关心我通过哪个文件去启动就好了。默认呢，它是通过这个 Go Web UI 点北的去启动的。我给大家启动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它会其实就是执行了这样一条命令啊，比较简单，跟牛哥美池去部署这个本地程序差不多啊，方法都是类似的，这个没什么可说了。但是你会打开之后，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啊，这个东西啊，感觉不像是小白去用的，对不对？看起来好累，是吧？看起来好累，你都不知道从哪里下手。这是一个用它去训练模型啊、微调啊、推理时候就是需用的。然后这个 UI 呢不是很实用啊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万事是吧？这牛哥自然会给你们去王道的解决啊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结束掉，我们肯定不用这个 UI 大家伙用不了。来，结束掉之后，那这个东西也关掉它，跟我们没关系了。我们呢把它这个外部文件呢 Web UI 你复制一份啊，点 Ctrl+C 评论为你复制一份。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改啊，你可以直接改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呢，这识别叫什么名字啊，无所谓的啊。然后点右键呢，选择编辑，就是不管你是复制一份重新去编辑，还是直接去编辑都 OK 的啊。你只需要改这里，把这个启用这个 Web UI 文件改一下，改成什么呢？改成这里，牛哥已经编辑过了啊，牛哥已经复制过了，就是改成这句话，在 GPT Switch 目录下的这个 Web UI，然后把它粘到这里，这样就可以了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你打开了之后，就会是一个全新的 UI 啊。这里呢牛哥已经把它打开了，为了给大家安全，就是完成演示的过程，我把这个也结束掉了。结束掉之后，你看就以牛哥复制完这个为例吧，内容都是一样的。双击它，你就会重新打开一个 Web UI，执行的就是这个命令，就是把你修改过之后的这个。这样稍等一下，你去打开这个 Web UI，
好，说时迟，那时快，牛哥暂停了一下，没跟上他的步伐，一瞬间他就打开了啊。里面有一些报错，我们不用去管它啊，因为呢，牛哥实测你的使用是没问题的。这里有一些报错呢，是因为它的那个使用的 Gradio UI 通讯之间的一些协议之类的问题，你可以不用管，你就直接到最后就行了。然后它默认呢会给你打开这个 UI，然后跟牛哥这里打开的是一样的。这个 UI 是不是就是看起来像是给人用的了，对吧？你看到啊，这里面呢是个 GPT 和 Soweit 模型列表，你可以点击刷新，他们去刷新一下也 OK 的。GPT 呢提供了3组模型，其实就是 V1、V2、V3、V1、V2、V3。然后 Soweit 呢也提供对应的3组模型 V1、V2、V3，大家去切换选择就好了啊。默认呢我们肯定是推荐大家去使用 V3的，也就是最新最稳定的版本。然后这里呢去放一个参考音频，这里呢就会去参考音频的文本，然后这里面有个采样步数，默认你都可以不用管。但是参考音频的这个语整你要给它，否则它会识别错误。然后其他的不用管，这里面呢会有一个中文、英文等这种输出的这种相关的一个选择啊，这个大家去适度的选就好了。而值得一提的是还能支持输出粤语啊，这个稍后我们去测试一下。其他没问题的，那我们就可以去正式的去直接合成语音去推理就好了啊。然后关于参考音色呢，牛哥找了一些，比如说牛哥这里有一些参考音色，比如说这个学姐的，我们听一下。在一无所知中，梦里的一天结束了，一个新的你那呢？轮回便会开始。在一无所知中，梦里的一天结束了，一个新的轮回便会开始。相当于把许多大脑连接在一起，为不同的人适配不同的思考内容。好，这个声音不错，那我们就用它了啊。我们可以把这个参考音频直接拖到这里啊，然后听一下。相当于把许多大脑连接在一起，为不同的人适配不同的思考内容。对，听一下就是这些内容。然后我们把对应的这个参考文本放进去啊，牛哥也直接都打好了，比较方便，把它加上进去。加进去之后呢，然后你就可以去合成你要的文本啊。比如说，我实际输一下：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；地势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啊，多么好的2句话，对不对？然后输出呢，我们只知道这是中文的。然后其他的参数呢，你默认不用改。至于它这里什么凑思句切灯啊，这是当你的语音比较长的时候进行字句就是自动切分的，这样它可以并行去处理啊。在推理之前呢，我们同步打开一下任务管理器，然后打开这个性能啊，我们去看一下它那个推理时候的实际的性能表现。把它放一边，看这里，这个呢小一点。OK， 这样就能看到这个性能了。好，到这里啊，忽略这默认的一些占用啊，因为我的后台呢是在给大家录这个视频嘛，点合成，大家能够看到啊，这个 GPU 没有太大涨幅，4个多 G 就 OK 了啊。然后算力呢是刚刚有一瞬间的这个峰值起伏，也就是说它这个显存占用是非常低的啊，4个多 G 大概就够了。我们听一下它的输入效果，我不知道什么样啊，大家听一下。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；地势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是不是效果还可以？然后我们切换一下去粤语啊，看看粤语它能输入什么效果。对，内存没有什么变化，看到没有？一直都是5个 G 以内。GPU 的内存看专用的就看。然后有一个小波峰，它就推理完了。我们再听一下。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強不息；地勢坤，君子以厚德載物。这个效果还可以吧？然后这是关于中文的推理啊，我们来测试一下跨语种啊，跨语种啊。OK， 我们输入这段文本。Hello, I'm Jim Gray. How are you? Fine. Thank you. And you? 大家是不是很熟啊？我们把这里呢切成英文，我们再推理一次，算力起来了，应该马上完事儿了，下去了。哎，好了。Hello, I'm Jim Green. How are you? Fine. Thank you. And you? 感觉这个用中文去推理这个英文呢，怎么也有一股大佐的味道呢？那可能会用英文的这个参考音频会更好一点啊。但是由于那个牛哥手头是没有这个音频现成的参考音频素材的，所以这个就不给大家测了啊。最后给大家测一个什么？测一个长文本的效果。牛哥导了一段牛哥的这个标准的参考音频啊，然后看一下它这个推理时间。现在的时间我们把这个时间打开啊，我这也没有秒表我用手机去记一下时吧，我看一下它推理这么长的文字要多久啊？我去记个时，选择秒表，点击 cut。
相比于之前的 F5 TTS 啊，那个是比较快的，那个是快。好了，完事了啊，大概牛哥记了一下时，大概40秒，大概40秒。那我们大概听下来的效果吧，作为我们的这个结束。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超酷的科技产品——数字人。它是一种基于人工智能技术的虚拟人物，可以模拟真实人的语音、表情和动作，进行即时互动，几乎和真人一样。数字人广泛应用于直播、视频制作、企业客服等领域，能够24小时不间断工作，高效精准地传递信息。无论是作为主播、在线讲师，还是客服助手，数字人都能完美胜任，提升工作效率，节省人力成本。最酷的是，数字人还会根据不同场景不断优化自己，能轻松应对各种任务，让工作变得更智能，让创作变得更简单。快来体验数字人，未来科技就在你眼前。整体这个质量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，包括这个语速的控制啊，都是挺好的。但是它有一些小错误，比如说这一块的时候，我发现它文字是读错的，这是实时互动，它好像读成了实际。然后这里我记得感觉它有一点点就是这个字发生了变化啊，这个是什么呢？其实这个就是通过下面这些参数去处理的。你可以理解这个 GPT SOS 它是由2部分构成啊，一部分是 GPT 的能力，一部分是 SOS 的能力。所以你看模型有2个嘛，你可以通过去调整这个温度以及这 K 和 P 的参数啊，然后去达到一个自己满意的效果。因为你在实际使用中，你肯定会有一个自己特别喜欢的颜色，然后你去把它调好啊。这个东西呢，就是比较具有这个价值啊，就是可以做这种口播，完全是没问题的。甚至你让它去可以读一些电子书啊，这都是可以的啊。整体的效果呢就是这样。包括刚刚牛哥在尝试的时候，如果你这里选错了，你的输出就是不对的，所以这个要格外注意啊。参考音这里还好了，基本上你可以一致选对。然后更多的效果呢，那小伙伴们自己去体验吧。总之呢，你按牛哥这样去修改好这个这个文件，那你就能得到一个这样的 UI， 那使用起来就会非常舒服了。那这就是本期视频的相关内容。如果觉得牛哥的视频还比较给力，那希望能点个订阅吧。然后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